新疆人打喷嚏。评论区语音功能开了，咱们听听啊。缅甸人打喷嚏。西藏人打喷嚏。东北人打喷嚏。一个小舞台，有俩人唱起来，唱的是二人转，那么一呼呀呼嗨。笑得我都有点渴了，喝点饮料吧。现在地板价能拿下300多杯我手上同款咖啡，活动简直是打工人的福音，全场口味拿铁美式都能任其选择，总成为新一年的咖啡大亨。享受咖啡自由的活动放在评论区了，老吃家们赶紧戳。还有周杰伦打喷嚏。朴彩莹打喷嚏。